冷冷是燃气热水器的安装方法，总共2种，一种是有回水管安装，另一种是无回水管安装。安装前根据自己家的水管布局结构，选择适用安装方式。第一种方法，家里装修前又提前布局安装好回水管路所采用的方法，共3条管路，分别是冷水管、热水管、回水管，再配合单向阀和3通阀安装，各走各的管路，无不干扰。第二种方法是家里没有回水管路时，我们不推荐，只在别无选择情况下采用的一种安装方法，是采用冷水回水共用1条管，配合单向阀安装。